啊，这个张一脚，啊，这对人啊，不，你看我台湾这块，你看我这边把钱带回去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，一样过来，八块钱八块钱，哦，两百块钱了，哎，四块，这个民主社会就是尽量尊重不同意见。张一脚，回家跪下拜哦。 哇，还是这样，下班了，一百有了，他这是这样，哇，高兔子吧，好了，贵的下班哦，对，这是有人卖的，有无？啊，有人卖的，有无？你听我说，啊，先卖了呀。 过一下吧。